们今天来庆祝。好，就这样过了。你确定你学姐会来吗？你怎么虚岁变十一了？今天来庆祝，庆祝什么？咱庆祝，每天都值得庆祝。母亲节、生日一起庆祝。我们今天来吃烤肉，好久没来吃烤肉了。今天点了三个人的套餐。你不要把手机掉到阿妈的锅里去了，他帮阿妈拍照。哇！今天还有鱼汤，请吃。母亲节大餐啊，没有，你儿子请的。我是媳妇请的。好，只能番茄两百块，放中间就好了。谢谢。好，媳妇是给我命的。搅一搅吧，给你喝。不喝。吃吃他的沙拉。六。我们都没用过，不打算去吃。嗯，开始好咯，这帮你装的是副餐的肉品，还有泡菜跟青菜。好，方式，他家里来的是大份的，是像这种碟子装的。哦，青菜是可以无限免费续的哦。好的，再跟我们要。好的，好的。这上面这道是我们的去骨鸡腿肉，烤的时候油花先下烤网，然后放在炉心的周围，里面小圈的那一圈。多次翻烤比较不容易烤焦，中间这道是鸭胸，烤到单面不出肉汁，在翻面烤到八九分熟就可以享用喽。下面这道是松板猪，烤到两面金黄微焦就可以享用了。好，谢谢。开烤啦！天气这么热，就是要吃烤肉啊，对吧？还有吃火锅啊。你不要这样，你很夸张哎！你怎么可以把我拍成这样？你个坏蛋，拿去！我先来喝一下这个鲑鱼汤，可以啊，可以喝鲑鱼汤。我要不要喝上豆腐？紫菜鲑鱼汤还蛮好喝的，这汤很好喝。哎，好可怕！对，味噌紫菜味噌鲑鱼汤。太简单。小俊，你要吗？要的嘛。汤呢？我不要。他刚刚说这是什么？是牛舌吗？对，活牛舌。哇！烤牛肉喽。好的，谢谢。虾子的话，都先烤虾腹，再烤虾身两侧，最后烤虾背，三面都连同铝盒一起放下去烤。第一次水滚到三面，第二次水滚就可以吃了。好的，就像城市生一样，烤到两面水分变干就可以喽。好的。都来不及烤了。这牛舌。这个鱼还是得专业的来，太难烤了。油花在吃芝麻，哎，香死了。太早班了啦，好了没？很好吃哦，山药很好吃，这应该是日本山药吧，它是脆的，不是面面的。好了，最后一盘吃完就收工。你们吃饱了吗？嗯，吃饱啦。我们的重头戏来了，雪花冰，冰都吃得完，肉就吃不完。
你为什么要这样坐着吃？我没有在拍哦，我在录影啊。餐点满意吗？我能不满意吗？4188。啊，总共吃了4188，怎么这次这么贵啊？我一直记得烤肉好像两三天就好了哎，难道是今天吃的比较好吗？啊？啊，这也就一年安排给你吃吧，不然吃多了不行，吃不把自己给吃穷哎。好了，今天吃的开心吗？开不开心？满不满意？准备回家咯，下一次就下次就明年见了。我生日。你生日啊？你生日还早的嘞，生日就其他的呗，反正对。好了，刚好也顺便这一次是女儿她生日，然后呢我婆婆跟我母亲节，然后大家就聚在这边吃一次烤肉。哎，说我已经麻痹了，麻痹了，太冷了。我想要尿尿。走吧，我带你上洗手间。什么？生日就这样过了？什么叫失望？你生日还没过呢。吃完烤肉走在路上，他们又说要来买面包当早餐，结果呢这个又吃上了，又吃上了。你看，真能吃哎！哇塞，你看这两个人。我家养了两头猪。我们生了两。三个，对，我必须得认真的努力的工作，不然养不起。这两头猪太能吃了，而且现在吃的又这么贵。免费的拿多一点。你这么识货的，免费的拿多一点，吃爆你！看台湾的小孩有多幸福。哦，这家店收了哎，地府路口。现在餐饮也不好做，能活下去就已经很厉害了。The next day，来这边，我只能吃两口，所以我要挖很大口。生日快乐，Happy birthday！ 我不能吃巧克力。对，好。没关系，我们晚上再吃。是学校里给的蛋糕哎，学校好贴心哦，每个小朋友他在当月的生日他都会给他一个蛋糕，对吗？对，太幸福了吧，开心死了。老师好懂小孩哟，知道你们喜欢吃巧克力。谢谢老师，接下来我享用了。我不能吃，太甜了。拿去给爸爸吃，太甜了，我受不了，拿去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陪他来接他的学姐，他们三约在这里见面，然后呢，他非得急着我催着我出门。我不想要让他们晒太阳。不想让学姐晒太阳，你就让我晒太阳啊。对。谁叫你每天都会化妆？哦。我们现在要这么像小丑，你讲话，我哪有白？很白，天地可见，我哪里白了？我是正常肤色好吗？我选的是肤色。谁叫你是五花肉？跟五花肉一样。还好，这要怎么救人啊？现在我陪他在等他学姐，然后把他学姐们接到家里面去，一起。吃蛋糕对吗？对，因为阿妈有买个生日蛋糕，对不对？嗯。第一次这样哎，我也很期待，你终于可以邀请朋友来家里了哎，我还以为你们都不敢邀请朋友来家里呢。我们上次看我什么都没有准备，你们也太临时了吧，超临时的好不好？真的好热呀，他们到底在哪呀？还没来是不是？热死人了，都快变成猪肝了。啊哈，天气热都没什么人，你看。到了他们所谓的石头秘密基地，但是呢，你确定你学姐会来吗？会，她刚
跟我说了，说了会来是吧？对。那好，那我再等一等。真的，有的时候他们约着约着就没音讯了。会晚上25分。好的，这是他第一次约朋友来家里面一起庆祝生日。干嘛？所以我只能舍身陪他来了。Later， 接着来了。我问他为什么约在这里，不直接约到家里去呢？他说他学姐不认识他家在哪，不认识我们家在哪，所以我们就约在了这里，然后再把他们一起接回家。哇塞！一楼生日快乐！你是一个很好的朋友哇，好幸福哦！走吧，我们一起回家吃蛋糕，走啦。好，天哪，你还有学姐给你写信哦，写什么可以念一下吗？嗯，因为上次我们所以没办法来，所以请你们还会承认这个啊，一个男生还是女生？女生，女生，我都以为他是男生呢，男生就不得了，嗯，他字也写得很漂亮啊，祝福你步步高升，快快乐乐，平平安安，好啊。把学业顾好，不让家人操心。不能加那个。好，准备吃生日蛋糕了啊！没有虚岁十岁，你怎么虚岁变十一了？我跟他拿11岁的。没有，我们九十周岁九岁，虚岁十一岁。好，来，因为点火了，开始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my dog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吃蛋糕，许愿，许愿。许愿呢？许愿，以后不要跑步。好的，然后再有个心理愿望，不要说出来。我想好。好，许啊。许完就吹蜡烛吧。不怕，没关系的。嗯，好棒，好棒，好好好好好好，来寿星第一刀，好，再分蛋糕了，对，吃完蛋糕去打羽球，来，你先，感谢你们来陪他过生日，谢谢。那个盘子，好，我们家姐姐在那边，在那边用功呢，因为待会要上英文课，在用功，因为。开心的时间总是结束的这么快，我现在把他们送去学校了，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人嘞，人嘞，说让我骑车的然后骑走路的人都去哪了？拜拜，走半天才走到这里，这真的很夸张哎，这个生日不一定要华丽的庆祝，自己约上三两好友也是不错，腼腆微笑嬉闹一下午，享受童年带来的无忧和幸福，台湾年轻真的好，感谢观看哟。